不，我这车的话叫做川崎 HR。哎，瞧了，NIS 啊！你的排气管没有我的排气管好看。但是我的碳纤维车身呢、啊？全车碳纤维。猪猪侠来了。GG boy 来了啊！看谁快啊！开玩笑，跟我比速度。哇！比什么不好？跟我比速度，你真的是皮。我这还是不行。皮下的皮啊！开玩笑的，我的车很轻啊。哇，你过弯还用单切？那可不，帅就完事儿了。这个图很直。这个锤子，就有点弯而已嘛。有一点弯，那也是弯，不是直。哎，不要怂，看前面大弯没有，压弯过去啊。哇，你不说我都没注意到。哇，我没注意到这个弯。完了！哇，你走那上面啊，这更慢的。哟，差不了多少。哇，你咋跑那么快？不快啊，那我290吗？300吗？400了。你被子我刷配件了？没有。你有几个黄色？那个车？满的。再见。跟你玩呢，怎么可能买？后面怎么跑 S 啊？一直在跑 HC。这图没怎么跑，这车款式太多了。牛批啊！你叫我过弯小王子，你这是冲过来的，撞过来的，一路莽，看前面的弯没有，莽他！哎呀，你居然撞我！我哪有撞你？你好奇怪啊，我没撞你。那刚才谁碰了我一下？我没碰到你，刚才是你撞了我一下，但是在之前的事情了都。是吗？都50米以外了。对啊，我没撞你，我不喜欢撞人的。哦，我是想好好的跑我的。但是我想撞人呢、啊。你看你这个人，不是个好孩子。我开车很危险。好像4000-5000块钱吗？你得离我远一点。哎呀！会，低头，加速。没事，前面有我呢，你看风景去吧。这川崎 HR 有点没我那么快呀，我车特别轻，还没结束呢，全车碳纤维的。哦吼，追上来了。没了，第一是我的。帅，我也知道我挺帅的，刚刚那个车的头，我车还翻了一下。噔噔，绿色蓝色，哎，我也是绿蓝，太脏了。我快可以获得免费的麦卡伦了，真开心。